很困难，他和人质始终在一条线上，开枪可能伤到人质。局长，不能再拖了，母女二人身上都有刀伤，一直在流血，再拖下去会有危险的。我刚才也看了，唯一的办法只能是破马让，以抢击平。你看队里谁能担任第一攻击手，谁来掩护？我上吧，小秦和小孙跟我靠上去，不能再犹豫了。这样，我马上安排一人在西窗外喊话，分散他的注意力；另外一个人在东窗外用折射镜观察情况，争取让劫匪向窗口开枪。我们会在他开枪的瞬间破马让。好，就按这个方案来。是。走。快点别动！外面警察都跟老子滚蛋！不然老子现在就打死他！快点把人质放了！外面人都给我听好了，赶紧把外面人都给我撤了，不然我现在就杀这个人质！别哭，快点把人质放了，赶紧给我把外面警察都撤了！邪了门了，连导演部都不知道红衣到狼山了。现在很难说特大是否已经进入狼山潜伏。红毅他们是乘民航机飞到光明市国际机场的，根本没跟狼山基地取得联系。我们也不好向基地打听。但我们的内线目前就在基地指挥中心，有什么重要的信息，他会发短信告诉我们。好，了解一下韩鹏现在在什么位置。好。好了，就这样。可靠吗？是咱们旅1个月前抽调到基地搞保障的兵，走前我专门安排了任务。可没想到，他前几天发来短信告诉我，他在指挥中心干勤务。没想到你把眼线安排到首长的眼皮底下了。按常规打，咱就按规矩来。可跟山豹里作战，就得多几个心眼儿。他能鸡鸣狗盗，我就不能旁门左道了。有道理。你们俩那嘀咕什么呢？于参谋把炮阵地的位置给标出来了，你们俩过来确定一下啊！知道了。这事儿先别让政委知道。来信息了。这什么意思？韩鹏在535防线。好，太好了。既然他已经在狼山等我，我也不能不登门拜访。什么太好了？哥，丁参谋长说，韩鹏已在535防线等待我们多日了，我们也不能总是在路上磨磨蹭蹭。我看我们该上路了。
教授，原定不是韩旅长过来的吗？怎么你来了？旅长很有可能已经被对方监控跟踪了，他如果来，很可能暴露这次行动。红军对我不感兴趣，我的行动反倒自由一些。旅长怎么可能被他们监控到呢？这指挥大厅内部很有可能出现了909旅的内部。这以前打演习的时候，就有红军老乡给蓝军老乡送情报的。这小云君子啊，咱都得防。哟，啊，怎么了？这怎么可能呢？我们10人被劫持，快派人救！李海云，海云，炮团朱团长老婆，东北人，大个子。这怎么可能呢？哎，朱团长知道吗？不清楚，估计不知道吧。如果知道，最起码应该打个电话跟我报告一下吧。你们还没走啊？参谋长，过来。好，这事儿赶紧报警啊！我怀疑是韩鹏的心理战，还是想拖住我们，让我们心神不定。不太可能吧？他们刚刚用过，不会故意重演吧？你先把电话打过去，问问李海云的情况。好。关机呀！政委，你肯定发短信的手机号是朱团长家属？这还能有错？所有营运商干部家属的电话号码都存在我手机里。昨天我和李海云打了电话，告诉他老朱打了个漂亮仗，这就是他的号码，不会有错的。关机什么意思？10人被劫持。老徐，给你2人打个电话问问。哦，他下海岛巡诊去了，3天就走了。这样吧，你问问你家小顾。你打，我没带手机出来，他在家，最近他不会出门。没人接听啊！他怎么不接电话呢？他不在家好好待着，去哪儿了呢？老楚，别着急，我估计他上街买菜去了，再等一等吧。这样，先把消息封锁起来，尤其不能影响到其他干部的情绪。我想有2种可能：一，又是蓝军的心理战。不可能，韩鹏几分钟前还在535指挥所里，怎么可能跑到1000多公里的澄海市去呢？你怎么知道韩鹏在535高地？他指挥部的视频画面打在指挥大厅的大屏幕上，我的内线在指挥大厅里已经看见韩鹏了。你派人到指挥大厅去了？是部队管理处抽调咱们旅的兵，去基地搞保障，正好这个兵是我的老将。先不说这些了。如果不是韩鹏本人，也有可能是山豹旅的其他人。当然，这仅仅是我的一个推测。我希望我的推测是正确的。第二，有可能是家属院真出事了。不对呀，如果真要是出事，罗布阴阴的雷营长应该知道啊。真要是出事，他肯定会在第一时间通知我们。丁凯，你马上打电话给雷营长，问问家属院到底发生什么事情了。好，这事你们俩商量个办法。我先赶到狼山去。这件事目前仅限于咱们3个人知道，尤其不能告诉朱团长，他正在组织炮团过江呢。政委，你看呢？老楚，这样好不好？等你爱人小吴回来电话过后，你再走。不能的，出了这么大的事，旅长先顾及自己的家属，这像话吗？我先给尹营长通个电话。啊，等等，如果有事，雷营长会知道；如果没事，或者根本不知道这件事情，雷营长是不会打电话的。现在突然打电话给他，会不会引起恐慌？雷营长可这个火爆脾气啊！我看还是马上报警，让地方公安出面解救。怎么报警？只凭朱团长老婆那些只言片语的信息就报警，这样恐怕不合适吧？如果真像楚旅长所说的是蓝军方面搞的心理战，把这件事情莫名其妙的捅到公安局去，虚惊一场，那笑话可就大了。如果媒体一介入，
网上微信一传开，这还真不好收场。呀，我还真没想那么多。楚占刚的判断无疑是正确的，但徐小村不相信。徐小村的不相信，又促使了楚占刚对自己的判断产生怀疑。这种不自信的产生，又引发了决策上的瞻前顾后、犹豫不决。眼看胜利曙光就在眼前的时候，意想不到的情况接二连三地发生了。是小顾吗？哎，我是徐小村，徐政委。什么？你们是澄海市公安局东郊分局刑警大队？徐政委，我们这里发生了一起恶性劫持人质事件，人质中有10人是你们909旅干部家属。现在劫持人质大巴车已经被拦截下来，但人质还被歹徒扣押在楼里，现场已被我特警包围，正在与歹徒进行谈判，但部分人质情绪恐慌急躁，不愿跟我公安人员进行配合。都有什么人在里边？有没有受伤的？有没有生命危险？个别人有轻伤。需要我们部队做什么？你们说，我们一定全力配合。其中有一名孕妇，大概6个月身孕，情绪十分不好，想要跟绑匪拼命。我们喊话安抚，但效果不明显。希望部队马上安排亲属，火速赶到现场，配合公安人员进行安抚人质，不然我们的营救难度会加大。同志，不行啊！我们现在正在外面打演习呢，现在离澄海市有1300多公里的路呢。什么？你们不在澄海？这可怎么办？同志，你们一定要想办法保住我们家属的安全。那名怀孕的妇女很有可能就是我们楚旅长的爱人。你说什么？旅长夫人？是楚占刚旅长吗？对，是楚旅长。能让他接个电话吗？是这样的，我们2个现在没有坐在一个车上，你等一会儿，我追赶上他过后，马上回电话给你，好吧？小李，加快速度，追上旅长。是。参谋长。什么情况？朱团长，还有炮团的地炮营营长，还有火箭炮营营长、副团长都接到了家属电话，知道了家属被劫持的情况。现在还有1个营没有过江，怎么办？我问你，现在干部情绪怎么样？不清楚，他们自己说相信组织，但朱团长提出来派1名团里的干部，马上返回澄海去看看。好了，我知道了。政委。我在值班室刚接到市公安局电话，说我们有10几名家属被劫持了。我也刚接到了电话，做好保密工作，以免引起大家的恐慌。我马上赶回澄海去。是。到底什么情况？老楚。不是心理战，是真的。现在咱们10名家属被绑在一栋大楼里，特警把整个大楼全部包围住了。你给澄海公安打过电话了？不是我打的，是他们打过来的，在东郊。劫持的人质都有谁？劫持的目的是什么？目的还不清楚，我只知道有朱团长家属、2个营长的家属和副团长家属都在人质当中。朱团长他们都知道了？我觉得不应该瞒着他们。丁凯已经接到炮团电话，现在部队情绪受到了影响。怎么会这样？人有没有生命危险？老楚，我也不瞒你了，顾小媛也在里面。这，他们有没有说顾小媛情况怎么样？现在他的情绪很不稳定。老楚，你看这样好不好？现在咱们的家属被当作人质被扣押，部队情绪受到了影响。我能不能陪澄海去一趟？要，你马上回去，千万不要让任何人知道，直接到家属大院去问你。如果没事，你马上回来，就跟什么都没有发生一样。如果有事，相信公安部门会处理好这件事情，我们会全力配合。好，我马上就去。老徐，不会是韩鹏又捣的鬼吧？不会吧？心理战他们用过一次，我怕被我们识破。兵不厌诈也有可能啊。老楚，我理解你的想法。如果是假的，也当我们的事儿；如果是真的，咱们跟朱团长也有个交代呀。
我是不把他花招翻新，我就是担心我们再犯同样错误。喂，澄海市公安局吗？是许政委吧？我是。你们的人现在还被劫匪扣押的楼里，大楼已经被我们包围了。鱼看来还是没有烧熟，味道和火候都还差一点。楚占刚还是不太相信。我明白了，顾客是位北方人，口味重。这样，给他上一道硬菜。现在行吗？现在顾客呀已经饥不择食了，口味越重他越抢着吃。如果让他慢慢品尝的话，那就露馅了。行，上硬菜。顾小媛电话。小媛，喂，小媛，小媛，小媛，你不要，小媛，你要冷静。喂，喂，小媛，楚局长，是你矮人顾小媛电话吗？你听清楚了吗？是小媛，她一直在哭。队长，楚局长一直在哭。队长，你一定要稳住，稳住。这样，楚队长，我马上赶回澄海一趟，坐飞机顶多2、3小时，回去过后一切真相就会大白的啊！你稳住，稳住，快去机场。这道硬菜一端上来，楚占刚真的要崩溃了。楚占刚跟顾小媛是2婚，顾小媛小楚占刚15岁，二人新婚之后如胶似漆。楚旅长自我感觉年轻如80后，现在娇妻怀孕5个月了，这种打击如同迫击炮弹直接落在天灵盖上，不爆炸砸也把人砸死了。至此，楚占刚被山豹旅的心理战完全击倒，失去了正确的判断力。这次战役主要看你们炮团了，这段时间你也辛苦了。我知道后方遇到一些事情，你们要沉得住气啊。明白，责任重大。参谋长，政委有消息了。政委刚才接到澄海公安局电话，人质是安全的，谈判专家正在跟劫匪谈放人条件，请大家不要着急。旅长、政委叫我过来，就是传达旅党委的意见，对你们右路部队在开进途中敢打敢拼的精神表示充分的肯定，对你们在后方遇到突发事件后表现出来的镇定和忘我精神表示赞誉和钦佩。请你们相信，政委在回到澄海后，一定会和地方有关部门妥善处理和解决好这件事情。哎，参谋长，我一直怀疑这是蓝军的圈套。其实渡江作业不用停下来的，要是不停下，我们营现在已经过江了。旅长是好心，怕你们思想上有负担，指挥操作上分心，出现安全事故，所以叫我赶过来。多此一举。你看嘛，我们现在不是好好的吗？是啊，就算是家里出了点事儿，我们离这么远，赶回去也解决不了问题。再说，离演习结束还有不到2整天，今天要是再耽误，就算明天赶到了狼山，我们也匆匆忙忙的打不好。大家的心情我理解，看到大家精神状态这么好，我也就放心了。好，咱们什么也不说了，二营马上渡江。是。你说谁丢人呢？啊，不丢人，不丢人。我丢人是吧？我说谁丢人呀？啊，不丢人，不丢人。嘘，别喊呐！先回去好不好？有什么话回家再说，行不行？我不跟你说了，我找徐政委给我评理去。找什么徐政委啊？政委！哎，政委啊，别闹了，赶紧回去，大礼包我给你买，好不好？回去啊！政委，您怎么回来了？怎么了？刚才跟你媳妇吵架了？没有，就是家长里短的事。家长里短的事，
我告诉你，家属人的安全，你们一营是有责任的。是的。哎，政委，您怎么回来了？是不是演习结束了？怎么，你不知道？政委，有什么话您就直接问我吧，要不然这冷不丁问我后脖子梗直发凉。我们院里被劫持10人，你不知道这个事情？今天周末这进进出出的车挺多，走亲串友的人也不少，就没听说这个事啊。你看看，这是朱团长老婆李海云发过来的。不可能，政委，这你也信啊？这肯定是有人在跟您开玩笑的。你想，10个人呢，就这光天化日之下被绑走了。如果是真的，你想，这网上肯定早就吵起来了。难道就是心理战？您说什么心理战？你看肯定没有这事儿。当然肯定。您要不相信的话，我当场找人跟您核实啊。王主任吗？哦，我是雷营长啊。啊，是这样的，我们那个徐政委今天从前线赶回来了，他有件事呀，想跟您核实一下。您稍等一下啊。政委，管我们这个票的王主任，有什么事您直接问他吧。喂，王主任吗？你好，你好，我是徐小村的。徐政委。啊，对，有这么一件事情，我们上午在行军的途中啊，接到你们张警官一个电话。说你们正在处理一起绑架人质案，和我们这个军人家属有关。没有啊，我们从来没有接过这个案子，是今天上午的事吗？对，是今天上午的事啊。不可能，您接的很可能是一个诈骗电话。现在的骗子智商高，多采用高科技的手段行骗，用他的电话打给你，有可能显示我们的电话号码。这个骗子是不是说你的信用卡上消费了多少钱？他遇到了什么危险？让你汇钱给他，哎，你就告诉我，你有没有损失？倒没有什么损失。没损失就好。你刚才是说有人冒充我们的公安警察名义给你打个电话，声称有人被劫持。啊。好的，你反映的这个情况，我会马上向上级报告。啊，那行，那谢谢你哈。政委。您说的这个心理战是不是山豹旅韩鹏他们搞的呀？哎呀，现在肯定是他们干的。我们在行军路上已经上过一次当了，被旅长识破了。没想到他们又搞一次。哎呦，没想到，我真的没想到。政委，您说的这件事儿，我不知道跟另外一件事有没有关系啊？就是我爱人小陆啊，他刚才跟我说，今天有10几个家属被一家公司给接走了，说是参加什么联欢会，但是没有邀请我们家小陆。这都有什么人去的？有李海云，还有炮团的几个营长家属。哦，对了，还有旅长的太太顾小媛。有人在家吗？谁呀？来了来了。政委，你怎么来了？你们演习打完了？进来呀！你这是怎么了，政委？坐。来坐。小袁，你没事吧？没事啊。我们家战刚走的时候，我都跟他说了，没什么事儿，别牵挂。这才5个月大，自己注意点就行了。你快坐。哦。该不是我们家战刚出什么事儿了吧？哦，没事没事，我呢回来开个会，演习还有2天。哦不，还有2天就结束了，顺便啊，我回来看看你们。你这一来还怪吓人的，我还以为我们家战刚出什么事儿了呢。小袁啊，我上午打电话给你，你怎么不接电话呢？你说上午啊？上午我们一帮家属去参加人家联欢活动去了，这不刚进门你就进来了。联欢活动？哪儿的联欢活动啊？来，喝水。是一家化妆品公司，说是你们的共建单位。共建单位办联欢会，我这个当政委的怎么不知道呢？上哪儿通知你们去啊？你们这儿天天都在打演习。
是蓝豹公司10周年庆典。蓝豹公司？这不是还送了礼物过来呢？你看。什么礼物？全球美女唯一选择。什么？这是？来看看，全是化妆品，好东西。山豹旅赠。山豹旅？怎么会是山豹旅呢？坏了，上当了。哎，你好，您是许政委吧？我是，怎么了？1个小时前，给我们王主任通过电话，反正有人假冒公安人员给您打电话。啊，是有这事儿。我们局的王主任叫我们过来，建议到公安局谈谈。商业领导清楚这件事情很重视，第一时间责成政治部王主任尽快把情况搞清，请吧。哎呦，真是让你们费心了。这件事情啊，弄清楚了，是我们军队内部的事情，跟你们没什么关系。回去告诉那王主任啊，谢谢他啊，我还要赶飞机啊，再见。许政委啊，因为这件事情您报了案，局里也立了案，又涉及到军警民关系，上级特别重视，还是您去跟王主任见个面，把情况说清楚。我们这个，离这不远嘛，一会儿我们直接送您到机场。好，行，你抓紧时间。不是去公安局吗？来这做什么？徐政委，我们领导已经在6楼等您了，还想请您吃顿便饭，边吃边聊，不影响您赶飞机。好，你们领导是王主任吗？是我们局长想见您，请吧。徐政委你好，你们是谁？我是山豹旅特战大队副大队长彭继海，奉我们韩旅长之命，让我提前过来告诉你一声，你已经被俘了。徐政委，请去餐厅休息。来。报告，参谋长，2营炮车已全部过江，是否等油料车过江后一起出发？等油料车过江，今天晚上把全部车辆加满油再走。是。老朱，吃饭吧，别讲了。参谋长，咱们是不是犯的错误特别低级？高级错误和低级错误有什么区别？低级错误是完全可以避免不犯却又犯的错误，高级错误是无意识或者是无法预测、无法避免而产生的错误。第一次听到这种概念。低级也好，高级也罢，错了就是错了，记住教训就是了啊。我们完全可以顺利过江，
一鼓作气赶到狼山，最起码我们还有1天的时间选择阵地展开侦查。这一折腾又是大半天过去了，等所有车辆加满油再走，最少也到凌晨2、3点了。老朱，你可要注意情绪啊！老婆孩子啥事没有，这不是挺好吗？我们这是起了个大早啊，赶了个晚集啊。怎么能说是赶集呢？你甭管赶不赶集，从澄海我们出发的最早，绕的路最远，打的仗最大，遇到的事儿也最多。你们说，咱们能早到得了吗？到了狼山该怎么打，旅长心里比咱们有数。再说狼山地形地貌大家都熟悉，535高地咱们也守过，到时候炮该摆在哪块阵地上，射击诸元，你们闭着眼都背得出来。首发命中，你朱团长也不是第一次了吧？那是，当年啊，我们也是到狼山去打演习，那个时候，朱团长还是营长，我当连长。当时啊，朱团长请假回家结婚，就在嫂子刚过门的当天接到了通知，说演习提前了。朱团长第2天就赶回了部队，3天3夜把炮营拉到了狼山，第1炮就打了个满堂彩啊！这事我记得，给他立了个2等功嘛。好，来给徐政委倒上。好。佟政委，部队不允许喝酒，你不知道吗？这是蓝莓汁儿，不是酒，您放心喝。你们冒用地方公安局的名义，发布劫持人质的假事情，不怕在群众中引起恶劣的影响吗？不是还没有吗？如果不是你去公安局报案，谁会知道啊？而且我们这次信息打击的范围是经过严格计算，只有在你们红军指挥所的10公里范围之内，和安溪渡口的10公里范围之内，而且绑定的手机号只有那么几个干部的号码。哦，对了，还有就是，你跟公安分局的王主任通话的那个家属院。什么？你一直在监听我的电话？这些都是雕虫小技，这些器材网上都能淘到，而且保密教育课上反复强调过，手机是会泄密的。可是大家都不相信有人会分分秒秒地监听自己的手机，都抱着一种侥幸心理，所以今天的事情也是侥幸的。侥幸。为了组织好这次联欢会，我的信息情报中心特意在你们家属院附近设置了无线通话过滤系统。当联欢会结束之后啊，我们要拆除这个系统，偶然接收到了你和王主任的通话，因为你的音频采样频率就储存在我们数据库里。既然您要返回澄海，我们当然不能再放过一次了，所以就在戏外又加了一场顺手牵羊。当然，能把您请到这儿来，是一种侥幸，也可以说是一种偶然，或者是天意。这么精准？对，绝对精准。因为是演习，我们尽量做到不扰民，或者少扰民。可我们是蓝军，是你们的敌人，而且是一伙生活在信息化时代的敌人。我们的战法就是利用所有能利用的手段、技术、设备、武器，以及人们的生活习惯，以达到拖住你们、迟滞你们前进速度的目的。现在可以不夸张地告诉你，徐政委，我们的目的基本达到了。哎呀，没想到你们的计划这么周密逼真，不得不让人相信这件事情的真实性啊！是的，这个战斗的组织和策划者就是我。咱们可是同行啊！国际关系学院外军研究中心研究员，博士生导师，曾任多国武官处秘书和副武官，对外军情报作战有相当的了解。我们只是取之9牛1毛，照葫芦画瓢地用在了红军身上，可没想到效果奇佳，也没想到解放军的某些队伍这么不堪一击。可你们也是解放军中的一员，为了取胜就可以不择手段。我悲哀的也正是这一点。我不明白。我们山豹旅是中国人民解放军序列中最年轻的一支部队，是一支不同于其他对敌作战的部队。我们是一支假想敌部队，是一支专业化蓝军部队。我们的任务
是魔力红军，我们的宗旨是打败解放军，就是解放军的胜利。跟808旅的较量，我们是首次亮相。战区陆军首长就是要告诉战区陆军各部队，一个真正的敌人出现了。可是你们没有把我们当敌人，你们根本就没想过这个敌人是什么样的，这个敌人会怎么打你们，你们也没想过针对我们该怎么打。你们只比王可征旅长多了一点点防范意识，但还是一门心思的想怎么达到你们的目标，攻上535防线，取得演习的胜利。难道不对吗？不对，真的不对。徐政委，通过和你的对话，我感触到，你们依然是把演习的胜利当作是训练和带兵的终极目的，把荣誉看得至高无上。我指的是那些狭隘的荣誉，本单位的荣誉，某些干部的荣誉，跟个人职级挂钩的荣誉，而不是国家的、民族的、历史的荣誉。因此，你们依然会把我们想成是过去的蓝军，所以你们就自己误导了自己。当你们认为蓝军不可能做出来的事情，我们做了，你们很诧异、很愕然、很恼火、很不可思议，完全不能理喻，完全不能认同。怎么能这么打呢？怎么能这么不讲情理呢？佟政委，你说的很对，我也是这样认为的。好，佟政委，谢谢你的晚餐，也给我上了生动的一课，告辞了。哎，坐坐坐，你看看我说了这么半天，你还是没有战争意识，你还是把演习当成是游戏了。你别忘了，我是你的敌人，你是我的战俘。演习还没有结束之前，你是不能离开战俘营的。你可以回房间去休息，虽然豪华了一点，但是作为我们山豹旅的战俘嘛，就奢侈一回吧。参谋长，我是觉得这次演习咱们一路不顺，不是个好兆头，就怕开打起来不是咱们首发命中，而是咱们被首发命中。你这叫什么话？这次能否顺利拿下535防线，靠的就是你们炮团。535前沿是山林地，坦克装甲展不开，就指望你这几十门火炮和火箭炮打开局面了。怎么叫被首发命中？闭上你这乌鸦嘴，赶紧吃饭。对了，政委今天晚上能赶回来吗？明天最后一天了，他肯定要回来。政委可说了啊，等拿下535防线，全旅开庆功宴，我第一个给你们炮团请功。太好了，好。多吃点。来，吃。哎，张军长，刚才提到你嫂子，我给你看一下啊，你嫂子他们这次演出，她给我发过来的照片，哎，好漂亮。来看看，漂亮吗？是不是李海云他们被劫持的经历啊？对。来，让我看看。联欢会上还登台唱歌呢。哎，这好像是山豹旅的人吧？对，这个人就是山豹旅心理战大队大队长，姓彭。一点没错，跟你媳妇儿一起在台上唱歌的这个美女，就是山豹旅信息情报中心主任柳珊珊嘛。他们怎么会瞬间跑到澄海市了呢？这山豹旅的心理战真的是神啊！我看这明明就是端了咱的老窝嘛，还留下战斗力最强的摩步一营，看家护院，却闹出了这个结果。这比端了咱们老窝还憋屈。老朱，旅长等着我呢，我先走了。明天狼山再见。
旅长，朱团长他们明天上午出发没问题吧？炮团和摩步3营凌晨3点就能出发。好，让他们好好休息。什么时候出发，等通知。最晚一趟航班什么时候到这里？你是说政委回来的时间？应该就是现在落地吧。等政委回来以后，我们连夜把明天的作战计划确定下来。今天凌晨3点下达部队。干嘛要这么晚？保密。是，蓝军的渗透手段已经到了无孔不入的地步，不得不防。队长，我还以为你会赶到狼山基地宿营呢，怎么突然在中途停下来，在这当不当正不正的地方过夜？这离狼山也就100公里了嘛。就是要等你和政委回来之后，我们再把明天的作战计划重新确定下来。我有证件。跟我来吧。报告，特战大队李参谋到，快请他进来。谁来了？特战大队李佐，李参谋。旅长同志，909旅特战大队参谋李佐前来报道。你们终于出现了，红衣大队长呢？小李啊，你要是不自报家门，我都认不出你了。有吃的吗？有，我去拿。来，坐。我是看到咱装甲团到了，估计旅长、政委指挥所应该也到了。黄大队长让我从前线撤下来，马上跟旅部联络的。你们一直在狼山潜伏着吗？是的，这是第6天了。为什么不及早报告？手机发个信息，或发个加密电报也可以吗？绝对不行，蓝军的电子侦察肯定会侦察到的。洪大队长有时是草木皆兵，但这种小心谨慎还是必要的。来，你慢点吃，待会儿给你煮碗热汤面。洪大队长认为，目前所有的电信通讯手段都不可靠，都有可能被蓝军侦听到，尤其是我们潜伏在蓝群岩壁底下。一到狼山基地，洪大队长就命令所有的电台和无线终端设备全都关闭，并拆下电池，个人手机全部上交，埋在地下。啊，埋了？放到密封瓶里，演习晚上再挖出来嘛。你们没有跟装甲团联系吗？我们不能跟他们联系，否则他们肯定会向你们汇报，说特战大队就潜伏在535防线前沿，万一被蓝军侦察到了，我们就前功尽弃了。所以你就打扮成老乡一样，租了老乡一台摩托车，跑了100多公里，才看到参谋部的车，我就闯进来了。辛苦你们了。洪大队长和战士们的身体情况？我们只准备了3天的野战食品，没想到你们走了这么多天，最后这几天，我们都是吃草根、野菜、喝露水、抓老鼠、抓蛇、虫子，抓到什么吃什么。很多战士的手脚都被虫子咬烂了，我们不能撤出来，一旦撤出来，再进去就不可能的了。旅长、参谋长，这是洪大队长让我交给你们的，是几天来对535防线的侦察报告，包含了所有的
暗堡、公式、火力点都在上面标出来了。太好了，真是太好了！把他扶到我床上睡吧。来2个人，把吕参谋扶到旅长床上休息。吕参谋，到床上休息吧。啊。石政委回来了。王旅长，政委没有回来。怎么回事？航班号不是都报过来了吗？我们等到最后一个航班的乘客都走完了，也没有见到政委的影子。打政委手机也关机。后来我们到机场去查，核实的结果是徐政委没有办理登机手续。知道了。这就奇了怪了。是的，我是909旅指挥部。旅长，是导演部打来的，要您接电话。我是楚旅长，啊，导调中心方主任。什么？你说什么？徐小村政委已经被蓝军俘虏了？不能吧？你们肯定是搞错了，绝对不可能。方主任，徐政委可是我的政委啊，他现在根本没在演习部队里，他人现在在澄海市呢。这种玩笑可开不得呀，方主任。楚旅长，不可能错。徐小村就是在澄海市里被山豹旅特战大队在一家星级酒店内抓获的。演习导演部的2名导调员就在现场，徐小村现在就待在澄海的临时战俘营里。我现在正式向你通报决战2017演习导演部的裁定：红军副总指挥政委徐小村被俘，从现在起退出演习。若不相信，你们可以上演习专网查看。这叫什么演习？简直就是一群流氓打架！不行，给我接演习总指挥部。是。旅长，你先冷静点儿。我是909旅楚占刚，我找基地周司令、周总指挥接电话。我就是。我抗议。楚旅长，你不要发火，有话好好说嘛。首先，导演部判定我们政委徐小村被俘退出演习是错误的。第二，如果使用这种卑鄙的伎俩，也算蓝军的胜利结果。我们红军宁可退出演习。楚旅长，楚占刚，是的，你给我听好了，如果你现在退出演习，我马上判你909旅全军覆没，并且把你送上军事法庭，以临阵脱逃来定你的罪。你的下场会比王可生还要惨。我限你3分钟，做出决定。
旅长啊，这个时候你可一定要冷静、冷静再冷静。我们马上就要胜利了，政委不在了，你千万不能冲动啊！刚才电话里是谁？是沈参谋长。啊！这下可撞到枪口上了，沈参谋长。他给我3分钟时间。旅长，我们不能退出啊，这可是个严肃的政治问题。败下阵来是牺牲的，退下阵来是逃兵啊！不行，我要跟首长报告，我们绝不退出。等等，是我太不冷静了。你刚才说的对，我太冲动了，应该由我来向首长检讨。接电话。报告首长，我错了，我知道了，再说就是废话了。刚才你都听见了吧？听见了。参谋长，最后一句是什么？再说就是废话了。我还没做一句检讨，没做一句自我批评，他还不知道我检讨的深不深刻，怎么就认为我是废话呢？首长好像只要求你做出决定，并没有要求你做什么检讨。可我下一步的决定和想法也得汇报吧？你不是说你错了吗？首长就认为你已经否定了你想退出演习的提法，此事到此结束，不要再提了。也就是不批评，也不追究了？可能吧。这是我的理解。痛快。是为打仗的首长，最后这仗再打不好，说什么都是废话了。来，旅长，我要赶回去了，请首长指示。啊，小李啊，来，你也一起参加。一会儿啊，你就直接把旅里的作战部署带回去啊。是。对呀，我还有一个特战大队潜伏在535防线下面呢。啊？是的，一直潜伏着，已经是第6天了。这可是韩鹏做梦也没想到的。洪大队长让我前来请示，我们3个中队已经潜伏在535防线，希望在炮火准备阶段开始向上运动，炮火轰击一停，我特战兵就可以出现在蓝军阵地上，力求出奇制胜。这个想法好。好，弘毅的这个想法不错，可以作为总攻开始后的部署之一。现在，我谈谈最后攻打535防线的战术配合与协同。从得到的侦察情报来看，蓝军在535防线部署了2个营的兵力，经过近10天的攻势加固与休养生息，以逸待劳。在安七渡被我部击退的山豹旅机步营残部也投入到535防御作战中来，作为2梯队，可随时投入战斗。如果特战大队单独强攻，肯定要吃亏。加上长达6、7天的野外潜伏，体力透支过大，我考虑不宜提前行动。等我中路、右路部队全部到达狼山后，摩步2营担任主攻，特战大队担任助攻，摩步3营为预备队，从侧翼助攻，装甲团绕到蓝军背后，切断蓝军的补给线。炮团1营、2营到达蓝山后，以最快的速度
进入535防线东侧的330高地，并迅速展开，做好炮火轰击准备。总攻时间，明天下午17时。为什么不早一点开始呢？炮团凌晨3点钟出发，中午前后就可以到达狼山，进入阵地补充侦察，修正炮击主援，15时即可全部准备完毕。不，我就是要给蓝军一个错觉，就是让韩鹏感觉到他的一路袭扰十分成功，而红军经过1500公里，长达6、7天的长途奔袭，就算是到达狼山，也只是强弩之末，很难发起强大的攻势。而17点正是开饭的时间，这个时候发起攻击，蓝军很可能会被打得措手不及。此时天色已暗，也有利于红翼的特战大队发起冲击。当炮火准备阶段，摩步2营快速向前机动；当炮火准备结束，摩步2营从正面发起强攻，特战大队和摩步3营从两侧发起助攻。20时结束战斗。旅长，洪大队长从带领我们潜伏到535前线侦察，发现了一条新的雨水城沟。我们派一个特战队从那里隐蔽爬上去，可以直奔蓝军指挥所。不行，这样只能取得局部的小胜利，而很容易打乱全局部署。旅长，红军除了装甲营、后勤处、医院已到达狼山外，红军中路及指挥所离狼山还有100公里，预计明天上午就可到达。他们一个炮团和摩步营还在安区渡口，最快明天中午能到，下午可投入战斗。不对呀，这前一段时间楚占刚还急着往狼山赶，现在还剩下不到24小时了，他反倒不紧不慢起来了。这里边一定有名堂啊！旅长，队长，哎，你们来的正好，坐吧。说说情况怎么样？红军特战大队的情况到现在还没有查到。狼山基地范围内没有发现一点踪迹。搞得这么神秘呀？他们的大队长叫弘毅，上校，我们是好朋友。你怎么认识他的？我们在非洲参加维和行动的时候认识的。他是中国维和营营长，我在任务区当军事观察员。弘毅上校十分优秀，他的训练方法已经编入国际特种兵学校必读教材。那你们的意思是说，弘毅的失踪，对我们来说是一个极其危险的信号？他隐蔽得非常好，目前一直处于在我们的监控范围之外。我们现在所能用的人力侦查、网络侦查、电子侦查，还有卫星侦查等等所有手段，都没有发现他的行踪。必须要尽快找到他们的位置，否则当他们突然出现在咱们面前的时候，那一切就都晚了。旅长，我们发现红军装甲营在向南面，也就是我方535防线后方移动。好，我知道了。哎，那你们说说这个特战大队有没有可能就隐藏在装甲营当中，运动到咱们背后偷袭咱们呀？有这种可能，要对装甲营不停顿的侦查。李参谋，指令卫星2号锁定装甲营。是。旅长，童政委应该回来了吧？任务完成了，应该快了。喂，韩总，是我呀。我想问问你啊，什么时候才能回来啊？明天吧。哎，对了，楚总到了吗？离公司还有100公里，估计明天中午以后就会到的。楚总胃口很大，来的人很多，我有点接待不了啊。我们明天肯定回来。楚总这么大的腕儿到了，咱们必须得招待伺候好了。还有一件小事麻烦你，楚总说他寄来的猎人游戏光盘，咱们一直没收到。我担心是不是夹在他发来的铁皮柜子里面？你派人呢，去发货单位核实一下，这丢了算谁的？就这点事儿啊，分分钟搞定。旅长说什么？909旅的特战大队一直去向不明，至今不知道隐藏到哪儿去了。洪大队长，明天上午去趟火车站，到军代处了解一下情况，看看他们是不是跟着装甲营乘着火车过去的。好的，我们909旅千里越机，
首长在指挥中心大屏幕前要看的是什么？你们考虑过吗？看的就是我们909旅的战斗精神。战斗精神体现在哪里？就是英勇顽强、连续作战的作风。因此啊，我们有意放缓前进的速度。中路和右路在明天的行军中要注意节奏，不宜太快，还可以显出疲惫不堪的样子。蓝军必然会以为我们到达狼山后不可能马上发起攻击，而我们恰恰马不停蹄，人不离鞍，迅速展开行动。如果我们到得太早，蓝军和首长就会把注意力集中到我们的准备工作上，尤其是蓝军就会有了摆开架势和我们决战的准备时机。我们不能给他这个时机。旅长的意思是要发起战斗的突然性、迅猛性。对。第二，也是十分关键的，要充分展示我们909旅扎扎实实的训练成果。因此，从进入阵地开始，炮火准备要充分。535防线上的所有要点目标都要一一摧毁。指挥所和摩步2营的快速推进，主攻部队的冲击队形，特战大队突然跃出，如神兵天将般的出现在蓝军面前。摩步3营迂回包抄等战术动作，要节奏明快、层次分明、气势如虹，又精准不误，而且应一气呵成，做到既得胜又得分，而且要得高分。你们听清楚了吗？在谕令中，一定要把旅长的意图表述清楚。明白，就是说，开战之后的每个战斗过程，要设法让首长看得到、看得清。战术动作要完整，要表现出良好素质和高昂的姿态。这是最起码的。我们1500公里赶到这里，呼呼啦啦一窝蜂似的跑上去，不到半小时匆匆结束战斗。那平常练的协同动作一点都表现不出来，不觉得遗憾吗？首长能留下印象吗？能不能提示一下，在有摄像头的地方？动作放慢一点，队形要整齐一点。谕令中就不要写进去了，各单位做动员的时候，跟战士们讲清楚就行了。来，从楚占刚的整套部署来看，他的指挥才能和军事素养毋庸置疑。同时，多年的部队生活让他深得一个道理：老大难，老大难，老大重视就不难。引起首长重视，对本单位建设发展和人才的进步成长是绝对有好处的。有机会能在首长面前多些展示，也不应视为作秀。团长，刚才参谋长来电话，让我们18点左右赶到狼山就行。进入狼山基地，不再集结动员，直接拉到330高地。谕令看了？看了，早看了。怎么了？理解意图了吗？不理解怎么执行啊？好，等到了330高度以后，让大家多烧点水，洗洗脸，理理发，刮刮脸。进入阵地哪有时间收拾啊？19点不就开打了吗？要收拾，既然要上镜头，就不能像现在这样人不人鬼不鬼似的。还以为是到了叙利亚呢。是。徐政委来，喝杯橙汁，凉的，冰的。谢谢，我心啊都凉透了，不能再喝冰的了。